不管再快的电梯，三层之内人的奔跑速度是可以追上的。所以如果有任何意外情况，要坐电梯的话，一定要按三层之上。如果需要的话，可以多按几个楼层，迷惑对方。你手边任何东西，都可以拿起来当防身武器。 如果实在是有问题脱不了身，尽量让自己置身于人群之中，大声呼救。 没事吧？有人在追我，我没有看清他的脸。他在电话里叫我夏小姐，可是我从来都没有在物业登记过，所以我确定那个人就是冲我来的。我一进到负一层，我转身就跑，像你说的那样坐电梯多按了几层。我在中间就下了楼层，我怕有人在家门口守着我。做得好，没事，我来了。 事发的时候正好赶上我们中班对接，值班的单元楼里面是没有人的。老师，怎么样？李磊他们还在地下车库，我和物业的工作人员对这栋楼进行逐层的排查，没有发现可疑的人员。对方应该是趁着火警铃响起之后那几分钟趁乱离开的。对，我还在家里。行，我知道了。好，嗯。小雪在她爸那儿。 那就好，警方抓到人了吗？对方什么来头？为什么要针对我？别问了，这也要保密。对，好吧。小初啊，我得赶在熄灯之前回部队。假期结束了。 跟我一起回去吧，没有别的意思啊。部队更安全，你去了还跟之前一样。你住部队招待所，我住营区。部队领导那边，董旅长都说了，随时欢迎你过去。谢谢你们，我知道，你都是为我好，包括今天的及时出现。 真的很感谢。说重点。但我不能去，起码现在不能。急诊科的人手本来就不够，如果我随便离开，会给其他同事的工作造成更大的压力。而且，急诊那边我负责的几个病人，目前还没有转诊，上班之后我得继续跟进。至于我个人的安全，你放心。 我会自己保护好自己的，随身携带防狼喷雾，不走夜路，不去人少的地方，不随便开门，不给犯罪分子任何接触我的机会。这样，你看可以吗？好吧。